出海捕个大绿贝啊！有很多网友说不会吃，今天教你怎么吃啊！这个东西的话，最好是吃刺身。哎呀，哎呦，这是。哎呀，带黄看没啊？这个东西去掉，主要吃它里面的这个寨子啊。这东西刺身是最好吃的。哎呦，哎呀，来媳妇儿，这个很鲜美，这个东西啊，鲜不鲜，媳妇儿？嗯。过瘾。